蛇鳗被苍鹭活吞，破肚而出，苍鹭仍然淡定飞翔。最后两者结局如何？国外一名摄影师拍到了一张大鸟飞行的图片，特别的是它脖子上挂了一条绳子，经过仔细查看，那并不是什么绳子，而是一条蛇鳗，并且更加可怕的是，这条蛇鳗其实是从大鸟肚子中钻出来的。它的半个身子还在大鸟的身体中，只有头和前面身子露了出来，非常吓人。然而这只大鸟还在正常飞行，但是蛇鳗却一动不动。为何会出现这种画面呢？这到底是什么鸟能活吞蛇鳗？而蛇鳗又是如何破肚而出的？这种鸟是苍鹭，又叫灰鹤，是我国分布较广和比较常见的涉禽。它的头、脚、嘴都很细长，身体也比较细瘦。它广泛分布于非洲和欧亚大陆，常常生存于一些湖边、河边等岸边一些浅水处。它还是一种候鸟，它们主要喜欢在浅水区觅食，主要食物就是鱼和青蛙，还吃一些哺乳动物。它在捕食的时候十分有耐心，它能一动不动地站在岸边等待过往的鱼群，两只眼睛紧盯水面，不肯放过一丝动静。一旦发现有小鱼或者其他的水生动物，就会立即捕食，行动十分敏捷。它为了捕食，甚至能在一个位置站上数个小时，并且它捕食的时候和猛禽有几分相似。它的外表看着优雅大方，其实它在捕食的时候非常凶狠。在捕食一些哺乳动物的时候，还会将它们放在水里淹死再吃，甚至会挑战凶猛的毒蛇。看来它是一名非常厉害的猎手。苍鹭生吞蛇鳗，苍鹭的身体被蛇鳗捅破后悬挂在身体上，苍鹭还能继续飞行。蛇鳗到底是什么动物？蛇鳗听名字虽然很像蛇，它的身体也很像长蛇状，它的尾部非常尖，还很尖锐，体长还能达到2米左右，还喜欢在沙泥中隐藏。它其实是一种肉食性的鱼类，主要是生活在浅海底层的鱼类。尽管蛇鳗鱼的长相不好，其实它的肉质非常鲜嫩，是一种很难得的经济鱼类。它在水中都是潜伏在沙下，只能看见它的头，有猎物的时候快速出击捕猎，有威胁的时候就会躲回洞中躲藏。如果它被敌人吞下时，它就会像打洞一样来保护自己，打洞无疑就是将动物置于死地。而蛇鳗作为一种鱼类，它也是苍鹭食谱上的一种食物，它吞下这种食物也有些倒霉。蛇鳗鱼一般生活的地区水温都很少超过30度，但是在苍鹭体内有40多度，这也是它从没有经历过的，所以蛇鳗就感觉到并不是它的生存地，于是开始在它的肚子中寻找突破口。它就找到了脖颈位置，这里是鸟类身体最薄弱的位置，所以它就能从它的身体中逃窜出来，伸出头四处张望。估计它这辈子都没想到自己还能在天上飞。苍鹭估计也没想到自己只是正常捕猎，能让食物将脖子狠狠开了个洞。苍鹭生吞蛇鳗，却遭破肚而出。苍鹭吃掉蛇鳗后，蛇鳗为了逃生，将苍鹭的脖子给开了个洞。那苍鹭还能活吗？其实苍鹭在捕食到猎物的时候，它身体内部的肌肉会死死地压住吞下的美食，甚至还会直接将它压死。但是蛇鳗鱼的身体非常光滑，难以压制，所以这也就导致它被吃掉之后还能处于存活状态。如果蛇鳗还一直在苍鹭体内的话，估计苍鹭存活的概率是很低的。这么大的动物在它的体内包裹住，并且还要消化掉，并不简单，非常容易感染。它如果从苍鹭的体内彻底离开后，就只有一个关键的问题，就是苍鹭身上的伤口大不大，有没有伤到重要器官以及大出血的了。不过从摄影师所拍到的来看，似乎除了有洞就没有什么大碍，但是消化道的伤口会不会露出食物，或者是导致感染，那可能全看苍鹭自身的伤口愈合情况了。如果一旦发生感染，那苍鹭可能就会失去生命。而逃脱的蛇鳗鱼生还的可能性并不大，它毕竟是在水中生活的动物，长时间待在空气中就会让它脱水而死。如果存活下来，能落在有水的区域，也是有可能存活的。可见大自然中动物们为了生存，也真是拼尽全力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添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